老板，你看我装的门装好了。这是我客户的 VIP 休息室，一定要保证隔音。我要让我的客户在里头安安静静的休息。就隔音烂都乱了点，我试一遍给你看。老板，老板，老板，可以没？这个隔音很吧？可以嘛就隔音。你个财务的工资，多给他加一口水，等着。表妹，你也试两声，我听下子。好戏开场了。老板，你有4百斤，要炒要摆，还请你吃更多，摆就算了，还请你要扣我的工资，气死我了！你有4百斤，来，去了。效果怎样？效果很好。来，你试下这个隔音得没得哦？别怪我没给过你机会啊！你他妈的在死废区吃财务的工资，给我滚！小死！